特朗普抵达沙特，送去1000亿美元武器合约。俄罗斯不看好和谈结果，正积极扩充军队，增加谈判筹码。俄罗斯备战北约，一旦开战，先灭日本和韩国。俄军不遵守停火协议，乌军使用金牛座无人机炸毁卢甘斯克俄军事基地。俄军开辟新战术，试图抵消乌军无人机优势。一名乌军消灭7名俄军组成的突击小队。乌军第16旅击毙俄军马尔克洛夫上校。赫尔松地区发生多起俄军投降事件。精彩内容马上开始。自5月13日上午9点49分，美国总统特朗普在抵达利雅得后，便开始了他第2任期内的首次重大海外访问。白宫更是将此次出行描述为历史性重返中东。按照计划，特朗普将于13日至16日访问沙特阿拉伯、卡塔尔和阿拉伯联合酋长国。与第1任期一样，特朗普选择沙特阿拉伯作为首次国事访问，彰显了他对于海湾国家关系的战略重视。报道称，特朗普在抵达利雅得的第1天就与本·萨勒曼举行双边会晤，之后又相继出席了沙特美国投资论坛、GCC 领导人峰会等，共同探讨新的投资机会。峰会成员包括巴林、科威特、阿曼、卡塔尔、沙特阿拉伯和阿联酋。据悉，沙特阿拉伯承诺在未来4年内向美国投资6000亿美元，阿联酋则承诺在未来10年内向美国人工智能、半导体、能源和制造业等行业投资1.4万亿美元，而换来的是与美国的重大武器交易，如美国拟向沙特阿拉伯提供1000亿美元的武器装备，又或是向卡塔尔出售大量武器等等。不过，由于此次访问正值地区紧张局势和全球重大事件频发之际，包括以哈冲突引发紧张局势，以及大家十分关注的在伊斯坦布尔举行的乌克兰和平谈判等，因此特朗普还将举行会议进行重点讨论。当然，这些重大事件都有可能改变特朗普的行程。特朗普曾暗示，如果有需要，他就会飞往土耳其参加俄乌会谈。特朗普13日曾表示，这场会晤非常重要，并十分看好这场会议结果。据白宫称，美国特使维特科夫和凯洛格将陪同卢比奥访问。不过，俄罗斯对这场会谈的开启和结果并不看好。如俄罗斯政治观察家兼历史学家亚历山大·弗里德曼在接受《当代时报》采访时就直言，在外界压力之下，普京出现在伊斯坦布尔，那代表着俄罗斯的彻底失败。他称，这场会谈最有可能的结果是俄罗斯无法提供任何让美国、乌克兰或欧洲满意的方案，最终导致和谈的彻底结束。而且俄罗斯正通过军事行动来增加谈判筹码，并积极备战北约。据战争研究所报道，俄罗斯正在组建足够的部队来弥补前线的损失，从而在加强对乌克兰入侵的同时，通过战场收益在谈判中向乌克兰施压。报道援引普京的声明称，如今俄罗斯每个月都有5万到6万人自愿参军，并声称俄罗斯的月招募人数高于俄军在乌克兰战场的月损伤数。但真实情况大家都清楚，这很可能是普京在与乌克兰和北约进行谈判的情况下刻意夸大的招募数字，以摆出俄罗斯依旧强大的姿态。那真实的招募数据应该是多少呢？俄国防部长安德烈·别洛乌索夫给出的2024年底招募数据表明，俄罗斯正在招募的军事人员刚好够补充俄军最近的伤亡率。乌克兰主要军事情报局副局长瓦迪姆·斯茨比茨基少将也于2025年3月初表示，按照当前俄军伤亡率持续下去，俄罗斯2025年新招募士兵将大部分被俄军事指挥部补充到战场损失上。因此，结合俄军每日战损推测，俄军通过合同招聘的人数每月大概在8000至9000人左右。俄罗斯对乌作战部队人数也从今年1月1日的约60万3千人增加到3个多月后的62万3千人。不过，这些俄罗斯新兵战斗素质并不可靠。战争研究所报道称，俄军正通过快速生产低质量部队，并将其迅速部署到前线，来维持和增加俄罗斯在乌克兰的部队集结规模。因为战争研究所观察到，俄军新兵在部署到乌克兰之前只会接受1个月的培训，而这种有限的训练可能会限制新兵的作战能力和成功执行复杂行动的整体能力。希尔斯基将军也于5月13日表示，
今年以来，俄军在乌克兰已伤亡17万7千人，但俄罗斯军方依旧优先将这些新兵派往高度消耗性的步兵突击作战中，以取得微弱进展。报道称，如今俄军每新获得的1平方公里乌克兰领土，其伤亡率达到了开战以来的最高水平。而如此作为，仅仅只是为了迫使乌克兰和北约在正在进行的谈判中默许俄罗斯的要求。这也是为什么俄罗斯一而再再而三地试图延长谈判的原因之一。对于俄罗斯扩充军队规模的行动，美国和欧洲有不同的看法。美国欧洲司令部司令兼北约欧洲盟军最高司令克里斯托弗·卡沃利将军于2025年4月通知美国参议院军事委员会，尽管自2022年2月俄罗斯全面入侵开始以来，俄军伤亡近100万，但俄军正在以超出想象的速度重新招募和扩大其军队和武器生产规模。卡沃利表示，俄军指挥部已向乌克兰前线部署了超过60万名士兵，这几乎是俄军最初入侵部队规模的2倍。而且普京还于2024年9月签署了一项法令，命令俄军组建一支150万的战备部队，这表明俄罗斯有长期扩大军队规模的打算。另外，俄罗斯近期正在芬兰边境地区扩大和升级其军事基地、军营、训练场、仓库和铁路，以支持未来士兵的涌入。俄罗斯还将莫斯科军区的铁路和公路与白俄罗斯的基础设施相融合。因此，战争研究所评估认为，俄罗斯这是在为潜在的针对北约的大规模常规战争做准备。那如果与北约开战，俄罗斯会先打哪里呢？通过俄罗斯在东欧边境的军事行动，火力军一直认为，若是俄罗斯和北约开战，其优先会攻打芬兰或波兰。但万万没想到，在英媒爆出的俄罗斯绝密文件中，俄罗斯若是与北约开战，其优先打击目标竟不是北约成员国本身，而是位于远东地区的2个海上国家。今年年初，英国金融时报报道称，英国情报部门掌握了一批俄罗斯军方的机密文件。这些文件起初只是内部的战略档案，却因某种不明原因被外泄，引发了各方高度关注。令人震惊的是，这批文件中赫然包含一项极具争议性的军事设想，即一旦俄罗斯与北约爆发全面战争，俄军的第一波打击对象竟然不是北约成员国本身，而是远在东亚的日本和韩国。据悉，这批情报文件共有29份，编制时间跨度从2008年至2014年，主要内容可概括为如何应对俄罗斯东部边境可能面临的军事冲突。根据报道，俄罗斯早在数年前就开始研判，一旦欧洲方向爆发大规模战争，美国很可能会联合亚太盟友在俄东部制造第2战场，从而分散俄军主力，形成东西夹击之势。因此，俄军在战略层面做出推演，一旦西线开战，东线就不能被动挨打，而是应该抢先出手，以先发制人的方式摧毁美国在亚太的关键军事支点。至于具体会如何行动，在泄露的文件中提到一项由图160战略轰炸机执行的打击任务，即战机从俄本土起飞，携带最多12枚 KH-101巡航导弹，对日本三泽基地和奥考岛上的关键雷达站进行精确打击。根据俄方的模拟推演，这次打击的成功率被评估为高达 85%， 足以重创日本对北太平洋方向的情报预警体系。可能有人不理解，为什么俄罗斯会将日韩列为潜在的打击目标。主要原因是美日美韩的军事合作近年来呈现出北约化趋势，俄罗斯可不敢赌与北约开战后，日本和韩国会袖手旁观。而且日本和韩国都是美国在亚太地区的重要盟友，不但在情报、后勤、军工上高度依赖美军体系，而且在地理位置上，这2国对俄罗斯具有极大战略威胁。一旦俄西线爆发战争，美军极有可能利用日韩境内的军事基地，对俄罗斯远东地区发射远程打击或干扰俄军后勤线。因此，开战后必须先把日韩大瘫痪。另外，与北约开战不仅意味着俄西线吃紧，俄东线也可能因日韩跳板被北约开辟出第2战场。因此，俄罗斯试图通过先发制人的方式，最大限度地削弱美日韩3方的协同作战能力，为自己争取战略缓冲期。当然了，《金融时报》披露的俄军这项先发制人打击计划并没有得到俄官方承认，俄军也没有针对日韩进行军事部署，前2天更是把远东的防空系统往西线调集，因此该计划更可能是俄军在纸面上进行的战略推演。回到俄乌战场，面对乌克兰与欧美共同提出的停火30天要求，莫斯科并未遵守。
如13日凌晨，俄军再次出动108架沙赫德无人机袭向了乌克兰，乌防空部队紧急出动，击落了其中55架，用电子战系统压制了30架，但仍有23架拦截失败，造成了损失。随后，乌军展开同等报复打击，其中一项战果值得我们关注，这是因为乌军金牛座版无人机的首次登场。据开源情报报道，乌军向卢甘斯克的俄军基地发射了新款无人机，随后俄军基地传出了多起爆炸声。现场披露的视频也显示，空袭过后，该基地已经遭到了严重破坏，周围堆满了瓦砾残渣，而俄军正在从无人机的碎片中鉴定它的类型。经过初步判断，该无人机就是乌军5月初才刚刚亮相的 FP1 无人机。如果一旦确认，这将是它的首秀。FP1 无人机因外观酷似德国金牛座巡航导弹而闻名，这也让外界猜测它是否得到了德国方面的技术支持。因为早些时候，德国国防部发言人迈克尔·斯坦普弗莱就明确表示，德国将在巡航导弹领域支持乌克兰。据悉 ，FP1 无人机的射程达到了1600公里，完全可以覆盖莫斯科等核心城市，并且能搭载超过120公斤重的弹头。而俄军方面一如既往不承认损失。卢甘斯克当地的媒体宣称，乌军 FP1 无人机击中的仅是一座混凝土工厂，且没有解释俄基地的爆炸情况。但无论如何，对卢甘斯克的空袭验证了 FP1 无人机袭击的有效性。接下来，乌军或许还会用它对俄境内发动攻击。前线方向，在乌克兰霍尔蒂察军事集团发言人特雷胡波夫的通报中，尽管英美法德等国呼吁停火，但前线的战斗强度依然居高不下。战争研究所更是报道称，俄军司令部正在开辟新战术，以此来抵消乌军无人机的优势，加大进攻力度。据悉，俄军司令部正在为前线摩托车和民用车部队构建新的战术理论和部队结构，且努力为前线的每个俄军营配备30辆摩托车、20辆全地形车和6辆越野车，而每个囚犯突击连则配备15辆摩托车、20辆全地形车和3辆越野车。俄军企图通过数量和分散冲锋的方式来攻破乌军防线。据乌克兰军事观察员马绍维茨报道称，俄军事指挥部正努力采购足够的摩托车，来将每个单位装备到标准水平。如截至2025年4月底和5月初，俄第3联合武器集团军就拥有多达1125辆摩托车、975辆全地形车和210辆到215辆越野车，但每支俄集团军军费差距很大，装备分配也各不相同。这主要取决于俄集团军内部突击连和排的数量。此外，俄罗斯正将摩托车进攻正规化。战争研究所报道称，目前俄军正在经历一个过渡期，即将摩托车与装甲车结合使用，但俄军正朝着专用的摩托车袭击迈进。而俄军摩托车的使用是对乌克兰无人机创新的回应，旨在抵消俄军在2024年遭受的重大装甲车损失，并可能保留一些坦克和装甲车以备将来使用。但战争研究所也分析认为，俄军可能在今后的战斗中可能会越来越依赖摩托车和其他速度较快的非装甲车辆，因为在如今的乌克兰战场上，移动速度慢已成为一种致命危险。库尔斯克方向，自5月5日乌军出动15辆装甲车突破俄罗斯边境以来，乔特基诺镇就成为了乌军重点进攻区域，甚至雷尔斯克地区也被囊括在乌军的打击范围之内。如近期正在该地区酒店里开派对的俄军106空降师部分伞兵，就遭到乌军第17山地旅海马斯火箭炮的覆盖式打击，一栋3层建筑顷刻间就被摧毁，20余人当场死亡。乌克兰边防部队的凤凰无人系统团也在比尔格罗的地区摧毁和损坏了俄军许多后勤物资，包括6辆补给卡车、4辆货车、1辆客车和1辆载有部队的 MTLB 装甲运兵车。而乌克兰战场哈尔科夫北部的沃夫昌斯克小镇战斗开始升温，乌俄双方在废墟里大打出手，战斗异常残酷。如在流出的视频中，乌军第57机步旅第34摩步营2连的一名士兵，就在米哈伊拉科丘宾斯克霍杰的巷战中，凭借灵活走位，以一己之力消灭了一支由7名俄军组成的突击小组。库皮扬斯克至莱曼一线，俄军进攻也开始活跃，几乎所有接触线上都爆发了战斗。特雷胡波夫少校在报告中说，俄军首次在莱曼方向进行了多次摩托车的快速突袭。托列茨克方向，乌克兰国民警卫队第1亚速军与俄第8集团军主力在德鲁日巴以北展开大规模交火，目前战斗仍在进行中。
乌军第24机械化旅则击退了俄罗斯对恰索菲尔的进攻。红军村方向由于战线拉得太长，乌军无人机炸断了俄军补给线，俄军则继续以人海冲锋的战术不断地发起突击，这给乌军创造了大量歼敌的机会。据悉，乌军在13日战斗中，在红军村战场1天内就损伤了俄军400余人。大诺沃希尔卡方向，俄军第5集团军第127摩步师和第40海军陆战旅自5月10日开始，便从里夫诺皮尔、维尔诺波尔四路同时推进，但乌军第31机步旅等部利用高地的地形优势，虽将其击溃，但战斗的惨烈程度堪比巴赫穆特绞肉机。之后，俄军又派出第336海步旅，从派夫辛卡向第聂伯罗彼得罗夫斯克州界推进，期间与乌军第16独立营遭遇。在战斗中，来自沃罗涅日的俄军志愿营上校营长亚历山大·马尔克洛夫被击毙。据悉，该营隶属于俄空降部队。马尔克洛夫之死对俄军的士气造成了沉重打击。俄罗斯官方尚未就此作出回应，但社交媒体和沃罗涅日州已开始举行悼念活动，称其为英勇的指挥官。南部战场，据 ABC 新闻报道，俄军正试图在扎波罗热建立新的据点，乌军部队随即投入战场，先是派出无人侦察机确定了俄军的位置，再将坐标发给了空军。紧接着，乌军就出动了米格29战机，朝俄军控制区发动了猛攻，目标直指俄军指挥系统。从流出的现场画面看，乌军米格29在空中腾挪后，连续向俄军的4个临时指挥部投掷了制导炸弹，并造成剧烈的爆炸。俄军的阵地旋即燃起大火，指挥部的上空也弥漫着浓浓的烟雾。不过，一些俄罗斯频道表示，乌军击中的是俄军的仓库，并强调里面没有多少物资，所以损失不大。具体情况尚未可知，需要进一步的卫星数据说话。而在第聂伯河，乌军在空军和炮兵的支援下开启了强渡之旅。乌俄双方在第聂伯河左岸拼死鏖战。不过，据俄媒体报道称，俄军出动克拉苏哈4电子战系统和苏35战机展开反击，正将登陆的乌军赶回右岸，战斗仍在继续中。因此，乌军能不能在左岸站住脚，目前尚不得而知。不过，乌军仍在战斗中袭击了赫尔松地区的俄军 FPV 无人机操作员的阵地，其特种部队更是在第聂伯河前线散发附有详细投降说明的小册。有尚未证实的消息称，近期在赫尔松对面的岛屿上发生了多起俄军投降的事件。日本、英国及意大利正在共同开发新世纪战机。日本政府考虑新战机出口到澳洲，以扩大准同盟框架，而印度、加拿大等国也有意购买这种新战机。据悉，日本、英国和意大利于2022年12月同时启动研发新世纪战机的计划。这种战机由日本三菱重工、英国航太系统公司以及意大利防卫及航太集团等官民共同开发，计划2035年前部署。此战机将成为日本航空自卫队 F2 战机以及英国、意大利军方目前所使用的台风战机的后继机。澳洲与美国、英国之间有安保合作关系，即澳英美三方安全伙伴关系，因此与日英意之间的合作相对容易，其可通过 AUKUS 向日本探寻有关与新战机的信息。而对日本而言，澳洲是准同盟国，自然期待与澳洲进行更坚固且长期的国防合作，因此日本是希望澳洲购买新战机的。那新战机对除澳洲以外的国家有没有吸引力呢？自然是有的。自日本政府于今年2月曾向印度询问是否有引进新战机的意愿，其被日本视为近准同盟国，两国关系以日美澳印组成的4方安全对话为主。日本防卫省官员曾表示，4方对话需加强安全保障关系，又或是英国也正在考虑让加拿大参与新战机的开发计划。此外，阿拉伯也正在考虑以伙伴国的立场采购机型，提拨开发资金，他们希望尽可能参与新战机的开发计划。据称，澳洲、印度、加拿大、阿拉伯等国之所以对新战机感兴趣，可能与他们对美国是否会持续参与世界安全保障体制的担心有关。他们既希望与美国以外的国家合作。就英日意3国而言，如果扩大新战机的出口，相当于拥有共同装备的同盟国数量增加，武器装备零组件的互通性将更加方便。好了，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觉得若是俄罗斯与北约开战，会先打哪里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是火力军，下期见。